有一天，你不想容忍他了，不想再跟他一起走下去了，也请你要善待他，一定不要伤害他。要做好这道手术，马蹄、甘蔗、红枣、姜丝，那是一样都不能少，而且按比例来。阿姨，嗯，您自制的食谱也太齐全了。这个菜谱我就交给你了啊，回头你可是都要学的啊。好啊。你知道吧，马蹄和甘蔗那是性寒的，但是红枣和姜丝放进去呢，又很好的中和了一下。哎，这就像过日子一样，要学会相互容忍，相互包容，那最后才能成为一家人，才能走得远，是不是？是。小周啊，我也知道啊，我们家黄甫啊，就是身上缺点也蛮多的，娇气又任性，说爱耍小脾气、小性子，能容忍他的人也不多。假如有，我是说，假如啊，有一天你不想容忍他了，不想再跟他一起走下去了，也请你要善待他，一定不要伤害他。哎呀，阿姨就这一点小要求，好吧？阿姨，您放心吧。是不是管得你太多了啊？怕你吃苦，怕你受伤，什么事情都要替你想，替你做主。对不起啊。说什么对不起啊？全天下的妈妈不都这样子吗？只不过，哎呀，面对的路还很长很长，总是要自己走的。妈妈呢，也总会先走一步。说什么呢，妈？跟秀刚赌，我自己的身体，我怎么会不知道？只有你跟爸爸呀，两个才是小傻瓜。你们忘记了？外婆是得的癌症住院，住院我都是天天陪着的，我天天陪她打化疗，用的是什么药，我怎么可能不知道？其实妈妈这个病吧，也还好，就是每天要陪着囡囡啊，陪着爸爸呀、来演戏，还是蛮辛苦的。妈，别担心，一定会好起来的。其实生老病死啊，都是人之常情，都是规律，是谁也躲不掉的。只是妈妈呀，我觉得自己啊才40出头，感觉有点不甘心，感觉还有很多很多事情要去做。想看着囡囡毕业，想看着囡囡结婚，然后呢，过几年还要生个可爱的小宝宝。妈妈还想给囡囡带宝宝。囡囡，你放心啊，妈妈一定会坚持到底的。我陪着你。